你爱上我，要多久我已经爱上你，已走不动，想拉你的手，想吻你额头，我沉默太久。今天替我的舍友们向小姐姐们问一个问题，如果你的前男友和你的现男友同时掉进了水里，你是否愿意让我做你男朋友？我知道我是一个很内向的人，用普通话说就是我爸早上让我去帮他买个煎饼，然后我没带零钱，你要做我女朋友吗？结果我给他整了，他还不卖我，说没钱找我，主要我爸想吃，这跟钱没关系，那可以吗？I love you。 这句话我经常对你讲，你是我想含在嘴里的一块糖，贴着心上最后抵不过你的倔强，像个孩子总想钻进你的胸膛，很多次走在凌晨三点半的大街。如果你的前男友跟现任掉水里，做我女朋友好吧？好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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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Let me show you what you're missing. Paradise with me, a winning girl. You don't have to roll the dice. Tell me what you're really here for. Them other guys, I can see right through ya. You. 媳妇儿，虽然我没有钱、没有房、没有车，但是我骚啊！你懂啥？